着比敌军还麻烦，现在他主动抛出说希望是不是第三次苏科会。好，那因为丁委员在我们的现场，那媒体就在讲说这些的时候，到底丁委员刚一开始我就请教丁委员，您自己一定看过你们之间做的不管叫民调或者这些到底大家声势会怎么样，可是在选战的议题上面，现在真的因为现在离光国民党初选大概要到五月份才会决定，到年底的选战还要到十一月份，难道台北市就一天到晚在讨论这些问题吗？然后连胜文天天在媒体上要跟你讲，我是靠自己，我不是靠霸主，那个你不要再跟我讨论地保，你要跟我讨论是整个台北市的一些住宅问题，每天就这样吗？大家也不要讨论什么庶民权贵了。对，现在是这两个候选人的话，大家讨论的议题就是这样子。嗯，那如果考虑到丁守中的话，那议题就是不一样了，对不对？丁守中也是素人，可是丁守中是有经验、有政绩的素人，可以信赖的素人，对不对？那就跟他们不一样了。那我真的主张啊，应该要办电视辩论。啊，哪有说一个首都市长不办市政？这个政策辩论里面这种信息，那大家一辩以后，大家就知道谁有经验，谁对台北市有愿景，对不对？就很清楚。你们党内你都主张要这样办？现在我当然主张，我过两天我这两天我就要去看这个我们的主委啊，我就要求他应该要尽快的来办这个市政的这个政策辩论。我说每天都像花边新闻一样，人家这样讲，就是说背景的这个事情、权贵的这个事情、庶民的这个事情。老实讲，我就是庶民，我是有经验、有政绩、有具体作为的这个庶民啊。那我做得很好，我提过一个不一样的选择。请问一下，这几天有一个新闻出来，也有媒体上面又在提，前一阵子有人讲过的，就是马总统会被按住丁守中，要卡住连胜文，对不对？像这周刊上面就写的是马英九拉台丁守中，毒死连胜文。这是很早之前面的那个新闻。然后呢，前礼拜一的时候，我们在节目现场，香龙还一直帮你讲话，跟两个不会是这样。这是楼道协会理事长。然后媒体就讲说，哦，因为他是不是教过马总统摔柔道，所以他算在马系的人，然后对对，然后他力挺你，还发函给各单项委员会，所以有人就说表示马总统也会力挺你，要不要讲一下？我不晓得马总统有没有在挺我，我至少我没有感觉到。李威正总会长是我去拜访他，okay. 是篮球协会的理事长，我去拜访他，我跟他过去就是老朋友，过去他也都支持我们的，他为运动界出钱出力的。嗯，我一去拜访他，说当然支持你啊，我当然支持你啊，你为我们篮球做了这么多事情，我们打到东亚运的冠军，篮球你敢大开破釜的改革，那对台北市政一定可以做好的。嗯，他就这样支持我，他说我不止我支持你，我还发动所有我的这个单项的团体，我都写信给他们支持你，然后他就真的发信给我，他发了一份副本给我啊，OK， 就这种情形啊。可是各方面怎么传，那这各方面怎么传？老实讲，我出来啊，不是要堵任何人的，我已经二十年，难道人家设计20年就来堵别什么吗？对不对？没有这个意思嘛。二十年，难道人家设计20年就来堵别什么吗？对不对？没有这个意思嘛。我是为了要追求台北市的发展，就像我追求的轴线反转，不只是地理的轴线反转，我追求的是人文的轴线的反转，贫富差距的反转，社会发展不均的这个轴线的反转。Okay. 我追求的是这些反转。就我出来已经20年了，不是说20年前，那个时候谁还跟他说的，我还跟马总统还打过市长初选，那个时候可是我后来没有打，我们就那个时候他因为他出来嘛，我们在美国留学的时候他是学长嘛，那我们当然就全力支持他。Okay. Okay. 那难道说那个时候就设计好了今天要赌谁吗？严格讲我要赌谁，我要赌柯文哲。哦，赌柯文哲，因为以柯文哲这样子的属性，这样子自走炮的这种性格，以他对市政这种了解，他这个白色象牙塔里面出来的啊，然后跟这个议会也是直冲直往的这样个性的话，他的深绿的这种属性的这种性质啊，台北是要国际发展，那不知道将来他如果做市长，那是台北的灾难。对，这个马总统按住这个丁委员这个新闻，我不知道出来之后是对丁委员是帮助还是。所以可能会有两面的解读啊，不过我相信委员一定会希望很多人去支持他。当然，现在谁来支持我，我都高兴啊。对对对，马总统有9%的这个支持，他如果支持我，他的9%也是餐厅，我还有闲客人的嘛，对吧？谁来支持我都高兴。对对对，我需要全民啊，都把我当成他口袋的。我跟你讲，全民都把我当成他口袋的。真雅妮被全世界认为是最天分最高的高尔夫球女选手的时候，然后她打几个冠军以后拿了世界第一名。回来跟马英九握个手，从此以后万万不可以，不是因为他还有9%，这个人带赛呀、啊。
真的真的要小心。伸手说话，我是失败为你好。我谁来支持我都高兴。真的，现在我们所需要的就是啊，庶民大众的支持 ，OK， 全民的支持。不过因为刚刚委员讲说他的目标当然是对着柯文哲，不过我认为那一定是到了选战的后面了。我说选战后面就是说，因为委员现在他最先打赢的叫做是党内初选这个选战嘛哈，所以您会希望透过辩论的方式，或者是大家公开讲，我讲实话，那就是党内厮杀，讲白了就是这样，所以你不可能不对上连胜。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未来大家会怎么看，说这个议题当然不会只有这个，不过我倒觉得观察就是说，从连胜文他正式宣布参选之后，他不断的上很多的媒体接受专访，但是我其实看过他所有专访，我觉得比较悲哀的一点是，他那些专访永远都只在强调一件事情，就我不是权贵，就是他的内容一直被放在那个地方，所以我会比较担心，就是说连胜文他未来的格局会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因为事实上这样的一个话题，当他在努力澄清的时候，事实上你会发现到那是永远澄清不了。任俊他难道没有摆脱这个泥道吗？就是你不可能告诉我说国民党初选如果打到五月，还是在讨论这个。那你说国民党初选完，如果是丁委员胜出，那当然不会讨论这个。可是如果万一是连胜文胜出，难道还在继续讨论，讨论到十一月吗？这怎么这中华民国台北市选举都没有别的事要讨论了？我老实讲，我觉得我认为连胜文他其实可以有一个更好的方式去处理这个所谓权贵。怎么处理？因为权贵不是原罪，是权贵事实上不见得会扣分，可是你会看到他的阵营不断的在摆脱所谓权贵的这件事情，帮你想办法跟连战做切割。可是我必须要讲，很多东西就此地无银三百两，你越讲大家越想问，因为大家心里很清楚你切割不了的，所以我认为他其实可以展现一个更好的高度，是我怎么样善用我的资源，然后告诉大家我可以做什么事。这是我为什么讲说在这几次专访里面，我永远看到他只有在告诉大家说，你看啊，结果你们这样讲那好悲哀，那不是我的悲哀，那关我什么事？那个悲哀是发生在你的身上。我觉得他没有搞懂这一点，所以我老实讲，连胜文一直被保护得很好，连家很保护他。国民党也很保护他，所以大家对他来讲是一个很模糊跟透明的。我有时候跟民进党朋友讲，我讲你老没怕连胜文，你买敢这就怕，因为你刚刚怕，你马上刚来要怕一权贵，你根本对他是不了解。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我觉得柯文哲他现在确实走到了一个困境。我所谓那个困境，是因为民进党他已经开始走入他自己所谓党内初选的阶段，而且人家九号马上要办所谓的市政辩论会。那当他走到这个市政辩论会的时候，柯文哲他其实会急的。就我自己所掌握的是，柯文哲他接下来会发一个声明，那个声明其实类似像参选声明的东西，可是他会想避开，他会避开参选那两个字，希望外界不要把他认为说是决裂。可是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他必须要走他自己的路了。而且对不起，民进党如果万一自己初选选完，万一又出现的是吕副总统，吕副总统的个性大概会讲说，你们谁要来协调一下？跟我说要跟他协调，是我为什么要协调？他现在不是一直打的都是这一段，对，他曾经在民党里面的声势也还不错。所以如果你要是出来以后又再跟柯P协调，那就不像吕副啦，所以怎么办？蓝绿的问题其实是很像的，就是即便这个我丁委员现在认为说我的最终目标是在柯文哲的身上，可是势必他跟连胜文或跟其他有意参选的跟蔡正元的人一定要面临那个所谓厮杀，就是你所提到那个辩论。我认为那个场面不会太平和，因为如果太平和的话，你怎么去争取我在这个地方能够有所表现？当然吕秀莲跟柯文哲的问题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可是我觉得民进党现在不那么认为说一定要到整合的地方。你会看到是党中央的中执委有人洪智坤有讲说他要提，可是马上第一时间有人放话出来讲说党中央的态度保留。为什么？柯文哲真的参选难道对民进党没有好处吗？我不那么认为，因为到选战回归到基本盘的时候，柯文哲他能够拉到是蓝的多还是绿的多？如果他今天可以拉到蓝的多的话，其实对绿的来讲不见得是坏处。但是我认为在整合的这个部分，大家都到目前为止都希望不要把话说死，是，可是我也必须要讲，希望苏柯的第三次会面，其实说实话，苏贞昌就算再跟你会个五次好了，以他现在处理这个事情的这个做法，我上次讲说无为而治嘛，他现在是无为而不治嘛，完全都不管你了，而且不治还包含智慧的治，他完全也不管，反正就放在你下面乱。我觉得在那样状况之下，再抛出这样的一个，只是柯文哲他只是希望不要得罪所谓绿的那一块的群众，okay. 啊，不要认为我已经走到决裂的这一块。所以刘委员，我们就看到这台北市长选战打到了现在，还真的是这只剩下一句话，就友军真的是比敌军还要麻烦啊。哦，那当然，这个从以前到现在这样，我也先恭喜，因为我看起来丁守中委员的那个气势已经上来了，上来了，对，我就利用这个地方宣传出去，知道，不然不晓得丁守中在选，这也不行了，对不对？啊，那我必须讲，我对目前的连胜文和这个柯文哲，我们是有意见，虽然他们两位都走在势头上面，啊，这也是上礼拜我们跟姚立明来跟
跟着林园一直帮丁守中委员担心说你要站在势头上。势头上面吧啊。但这两位我都还不认为他们是适当的市长候选。可是不可否认，你说这柯文哲，我们现在讲民进党，说柯文哲与整合民进党，那不可能的事情。我就开玩笑说他连太太都不太容易整合了。嗯。所以他是跟着势在走。是一直拖着走，是民进党要不要跟这个势，嗯，还是民进党要阻挡这个势。刚才这个我们任俊讲说，哎，如果他能够拿到一些国民党或是所谓的浅蓝的票的话，那民进党为什么不这样做呢？啊，当然我到现在还在强调一句话，连胜文和柯文哲目前都不是一个适当的候选。那党内的斗争一定有了，你不要看，你说我们的也都是我们的朋友，叫这个蔡正元，对不对？在他网书，在他那个脸书上写了一些，我不晓得，如果是我们两个私底下讲的话，隔了十几年，你要拿出来去批判你的朋友，嗯，不够厚道。第二个，哎，我朋友拜托你做的事情，结果你把好，果然有一个企业界的人做了啊，就做了以后，你把那个企业界的人也抬出来了，说啊那个人捐了多少钱，这个有需要？哎，闽南语说你，那话茬连菜单都倒了，意思是这样，对不对？你把那砧板也一起弄到火炉里去烧。我觉得这个你看，所以你看友军怎么样？比敌军比较凶啊。敌军还，而且友军射来的箭呢，啊，真的没办法防，因为你只会防躲前面的箭。是，但如果箭是从后面，箭头在前面的时候，那个怎么防都防不了。如果你说看到箭，你如果看到箭头在身上的话，对，那表示是什么？已经死掉了。对，我补充一下。这个柯文哲他是一直在学习的，我想这个当时据说宋楚瑜，我们宋省长这么有能力，和郝龙斌群，对，郝龙斌也是党头，是头，还是郝龙斌。你说宋楚瑜当然主持一个省政很有经验的，嗯，没办法，这就是，所以说你说重点是你有没有一直在学习啊？那么现在柯文哲他就是说，如果没有民进党，这个大联盟叫做小联盟，嗯，他非常清楚，所以要努力到最后一秒。我想这个就是一定要有这样谦卑的心情哈。第二个，他也一直讲，他每天现在就是到处去写，就是去学习啊，小旅行，而且每天研读很多资料。他至少他有一个好处，他的读的速度快，嗯，记忆力好，所以在各方面的专家啊，各方面的公民团体不断的给他的一个啊，但是因为他有一个节奏感，嗯，啊，节奏感在适当的时间啊，比如说这个松山机场的事情，整个大同区、中山区的这些都市更新的问题。很多的事情他当然在适当时间会提出来。在这个阶段，你说连胜文 PDR 到底是25张的地保，那个当时这个所谓顶薪的，嗯，对吧，这个到底是25张还是100张，这因为你的发言人讲的不一样，和你讲的不一样，和你的这个法律顾问讲的不一样，所以你当然如果你一次像新条案这样把它全部摆出来，嗯，哎，我的老爸给我的是多少，我自己是投资多少啊，然后我这边哪里卖掉了多少，都一次讲清楚，我想除非他一次把它讲清楚，这样的一个话题还是永老是会跟着他，没有，因为周一过每隔一段时间就告诉你说你要这点没有讲清楚啊。如果你一次像新飘案这样把它全部摆出来，嗯，哎，我的老爸给我的是多少，我自己是投资多少啊，然后我这边哪里卖掉了多少，都一次讲清楚，我想除非他一次把它讲清楚，这样的一个话题还是永老是会跟着他，没有，因为周一扣每隔一段时间就告诉你说你要这一点没有讲清楚啊，对不对？你应该意见周一扣还要讲什么，你要全部弄出来。可是这整件事情，像这个议题不是他能选，就是你有没有发现选民，我们讲选民或一般老百姓还蛮喜欢听这些话题的，谁有没有钱，谁家住哪，谁有没有买过什么东西，股票或什么那些，那整个选战的主轴就被打捏了，像丁委员就觉得很闷，就丁委员说怎么样，那难不成我也希望我当初去有没有买过一些什么东西让你们大家来讨论一下，那选战难道议题大家喜欢听的就是这个啊？话说回来，你说他们的支持度会高也是因为当初他们很具有话题性嘛，也是因为这个样啊。我不否认，我在媒体工作这么久，八卦始终来自人性，嗯啊，人性喜欢扯八卦，因为大家都可以扯，然后也不需要怎么样的专业，谈个人感受，各言而知，扯完了之后伤的是别人，我无伤，所以基本上面这种扯八卦的人的天性，否则八卦杂志不会随便写的，它都有一个基本的卖点，真的假的大家也不是不知道，老
实际上八卦特性就是真的假的我不在乎，我只把它当作是个谈话的材料而已。那因此在八卦上面去作为一个公共论述的主体的时候，其实它就很有问题，因为这个公共论述的主体最后做成一个决定，包括投票的时候，它会是回馈回来的。因此你在整个重大的一个决策的过程以及决定人选的过程当中，如果你都是用八卦的方式去处理，最后那个后坐力是会回到你当初这个谈八卦的选民的身上。那这个里面我们人性是这个样子，但是我觉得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我觉得台湾的媒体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办法，就是找到一个它既可以兼顾到它本身的商业市场的考量收视率，同时呢又能够在重大的时刻，然后不管是选举或者平常谈政策的时候，把那个政策的深层的那样的一个面向的能够凸显出来，让他看得懂看得下去，能够达到一个媒体真正的一个角色跟功能，他有骄傲感荣誉感，那同时呢又能够有收视率，这个我觉得大家都还在摸索了。那但是这次的选举，我觉得对于这种所谓谈个人的八卦的部分，就是针对他非专业的部分，非政治面问的谈论会特别多，其实跟这两个候选人是有关的。那这两个候选人因为他们都是素人，他没有过去的很多的政治历练可以让你谈吗？他有什么可以让你谈？其他旁边他真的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让你谈嘛？连胜文你也只能够讲他悠游卡，你说好或者不好就两句话而已。你说他做得好做得不好，那就是这样结束了。你还能够谈什么呢？你就是这个样子。老实讲，可是这样他可能会当选台北市长，是跟地委员是一样，可能会当选。甚至于大家会回过头去了解一下，说悠游卡在整个推动的过程当中，其实中央的立法，然后丁守中委员在立法院的提案是很重要的提案，这些你甚至可能都不知道，你可能也没有什么兴趣去做深谈。同样柯文哲也一样，柯文哲本来就是一个在语言上面，他的话术其实很有话题性的，所以他本身也会营造出这样的效果。所以这一次的选举，我觉得这种就是说政策面特别无话可谈，尤其在目前初选阶段，我觉得到了初选之后，不管是谁出现，两党政治对决的时候，政策面会慢慢的出来了。但是这两个候选人本身都不是有太多政策面可以谈的人。但是刚刚丁委员提到的，就是说要说首都市长，我认为六都的市长作为六都的选民，因为这六都的规格都是200万人的都会，其实它都已经符合我们讲的，就是说超级都市的标准。就一个超级都市的市民，你必须要认知到，就是说都会的选举其实对你的生活影响是非常巨大的。OK， 因此在台湾已经有 cable 这么发达的时候，你说就算说这些无线台或者大的有线台，他不愿意一个办辩论好了。我举丁委员在7年多前那时候选市长的时候，他和郝龙斌他们就有电视辩论啊。为什么不可以电视辩论？郝龙斌也接受啊。其实他那个时候的民调，那跟丁守中的其实都还是比丁守中高一点，看民调。可是就有电视辩论啊，我觉得当然可以电视辩论。很简单嘛，委员，要不然你就直接下暂停，我就提供这个平台嘛。嗯，我就主动面对面这个平台嘛，而且还真的面对面，就让你们两位面对面。我觉得下一个礼拜啊，真的就应该请主持人了。OK， 我们就把柯P啊、把连胜文啊，大家一起我们都找来。OK， 那我们就直接下暂停，我们就直接下暂停。那不敢来的，我们也告诉你说他就不敢来；不想来的，我们也告诉你他不想来。那为什么？就直接这样吧。那大家就因为不要只谈这些，就算要谈这些，你要说谁是不是权贵，你凭什么没有讲清楚？大家来这上面讲清楚。你要说别人你没有市政经验，你做的没有我好，那丁委员愿意上来把话讲清楚，为什么你们做的没有我好。如果要讲说别人只会讲譬如说你说OK 柯P要讲说蓝绿对决龌龊，好，为什么龌龊，大家就直接坐上来讲。因为国内选战到目前为止还很难想象李老师跳脱出蓝绿对决，那柯P冒了一个蓝绿对决很龌龊，我也不知道那个龌龊到底是怎么来的。我们已经过了这么多年龌龊的日子。与其说跳脱蓝绿，不如说有点跳脱政党。也就是这次是选人不选党。我们拿东京市长啊这一次的选举，16个候选人，其中包括最16个候选人啊，只有一个有政党性。15个都没有，15个是无党籍，包括最重要的3个候选人，安倍支持的，就执政党支持的这个现在当选的这个，无党籍，那个前首相细川无党籍，
怎么后面都有政党的支持？但我都有势力的支持啊，再说了啊，那就好像柯P也是无党籍嘛，可是他有政党支持，或者将来有谁政党支持。可是我为什么顺着这个主持人的问题来讲，就是说这个选。